司法行政部长王任远今天上午在司法官训练所第17学员毕业典礼上致辞勉励大家。司法官训练所的所长张一鼎曾经颁奖给前三名的同学，并且颁发结业证书。司法院长田炯锦也以民主政治的特点发表演说，勉励学员。这期一共有65名同学毕业，都将参加司法的工作。